各位弟兄姐妹，安息天快乐。在安息天里面，我们很感恩上帝创造了这个天地宇宙万物，让我们一起在这个安息天里面一起赞美他，敬拜他。在诗篇148篇1到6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从天上赞美耶和华，在高处赞美他，他的众使者都要赞美他，他的诸君都要赞美他，日头月亮你们要赞美他，放光的星宿你们要赞美他，天上的天和天上的水你们都要赞美他，愿这些都赞美耶和华的名，因他一吩咐便都造成，他将这些立定直到永永远远，他定了命不能废去。让我们在安息天里面一同敬拜我们的创造主，莫忘记安息日。莫忘记安息日，上帝赐福主耶稣基督，他统治万有众生，他更道成肉身来到我们当中，他是我们所敬仰的，他是我们所尊崇的。现在让我们一起来赞美他，美哉主耶稣。
诗篇148篇7到14节，所有在地上的大鱼和一切圣羊，火与冰雹，雪和雾气，成就他命的狂风，大山和小山，结果的树木和一切橡柏树，野兽和一切牲畜，昆虫和飞鸟，世上的君王和万民，首领和世上一切审判官，少年人和处女，老年人和协同，都当赞美耶和华。愿这些都赞美耶和华的名，因为独有他的名被尊崇，他的荣耀在天地之上，他将他的百姓的脚高举。因此他一切圣民以色列人，就是与他相近的百姓，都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主在锡安掌王权。我们低头，我们一起祷告。慈悲仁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你是有恩典有怜悯的上帝。来到你面前的人，你必总不会丢弃，不会撇下，因为你的恩典永远长存。在圣安息日，我们同心的敬拜你，我们恳求你与我们同在，带领我们的聚会，愿我们所做的一切荣耀归于神，祷告奉耶稣圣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各位朋友，安息日平安，欢迎大家一起和我们在线上敬拜上帝。我们今天愿意大家一起打开心门，我们同心敬拜我们的创造主。接下来将会有一段由管家部拍摄的视频，愿大家一起来观赏。把上帝放在第一位有时是困难的，参孙拒绝将上帝放在第一位，我们可以从他身上得到什么教训？参孙从出生起就是拿细耳人，这意味着他必须遵守某种方式生活。首先，他不应该喝葡萄酒、葡萄汁或葡萄树所结的，他也不应该接触尸体。最为人熟知的是，拿细耳人不应该剪头发。从年少时起，参孙就是个强壮却不太讨人喜欢的少年。
他长大后，耶和华领他到了一个非利士人的女子那里。到了亭拿的葡萄园，参孙徒手撕裂了一只狮子。后来他来到了狮子的尸体前，掏出了蜜蜂在狮子尸体内酿出的蜂蜜。你留意到了吗？参孙喜欢在是非之间游走。上帝的指示很明确，远离葡萄和尸体。在这短短的一段话里，他违背了两条指令。后来他就变得更容易剪掉头发，因为他已经选择了一条叛逆的路。没有人一觉醒来就决定拒绝上帝，总会先有一系列的小决定，然后我们才不把上帝放在第一位。当我们意识到能力并没有离开我们，我们就说服自己说，我仍然走在正确的轨道上，上帝今天邀请我们把它放在第一位，这样我们就不会像参孙那样被敌人所伤害。当参孙意识到自己灵性的败坏时，他就马上呼求上帝，上帝就应允他。事实上，圣经告诉我们，参孙的每一次祷告都得到了回应。上帝对参孙很仁慈，他也会对我们很仁慈。即使过去你在十一奉献和承诺上不忠诚，你也可以从今天重新开始。参孙拒绝把上帝放在第一位，后果是可怕的，对他和他身边的人来说亦是如此。上帝的爱促使我们把他的国放在第一位。参孙的例子今天给了我们警示，当我们归还十一奉献和承诺时，我们被敦促将上帝放在第一位。Greetings to each of you throughout the Chinese Union Mission. Today, we're living in amazing uncertain times. People are searching for answers, and like never before, they are open to hearing the truth-filled three angels' messages and the wonderful news that Jesus is coming soon. We have an incredible opportunity to reach them now, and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your faithfulness, even during these challenging times,in helping to support the ministry of God's church by returning a faithful tithe. While these sacred funds are vital, God reminds us in Malachi 3 verse 8 that offerings are just as important as the tithe. Think of it like a body, with tithe being the bones and offerings like the skin. Both are needed for the body to function well.Offerings propel our God-given mission, reaching people in your local community, in your country, and across the world. Tithe and offerings, it's God's package plan for accomplishing His mission today. Brothers and sisters, during these highly unusual times, we have been faced with numerous challenges, including...in many places, not being able to meet in church each Sabbath. Not only do we miss the warm fellowship and opportunity of worshiping together, but we also miss out on an easy and predictable way of giving offerings. Offerings are an important way of showing our love to God and our support for the advancement of His mission. During these challenging times,We have seen a significant drop in the mission offerings, particularly in the Sabbath school offering and the 13th Sabbath offering that enable God's mission worldwide. Whether you are on the one offering or the specific offering plan, I invite you to prayerfully commit to partnering with the Lord, not only by returning a faithful tithe,but by giving offerings faithfully, regularly, systematically, generously from your heart, and to reconnect yourself to the needs of the world. Thank you for your faithfulness. Remember that Scripture promises the person who sows generously will also reap generously. Hello, brothers and sisters across the Chinese Union.What amazing times we're living in.
And what an incredible opportunity we have to reach our communities, our country, and the world for Christ. As people search for something solid to depend on during these troubling and unpredictable times, what a privilege we have in carrying forward the mission God has given us in reaching the world for Him. And as we have just heard, one vitally important way of helping that mission move forward is by partnering with God, not only through returning our faithful tithe, but also by giving regular, systematic offerings that fuel mission outreach around the world. In our union, we follow the combined offering plan, and we encourage you to give your offerings faithfully. Do so by depositing your offerings to the local bank account of your local church. You may also want to contact your local church treasurer and give him the money directly, or find the pastor to do the same. Also, you may use the local conference giving app to make your offering donation. May God bless you as you give your offerings to Him from a grateful and a generous heart.今天我们的奉献是十分之一和乐意捐，圣经说凡捐的乐意的都是有福的。愿我们都能够把上帝放在第一位，愿上帝赐福大家。接下来是牧羊祷告的时候，我们一起低头。慈悲仁爱的天父，谢谢神设立了圣安息天，让我们能够放下我们的重担，来到你的面前同心的敬拜。天父啊，你是我们心中的满足，有了你就有了一切，因为你没有留下任何的好处不给我们。我们在你的面前能够享受一切的丰盛，我们感谢神，赞美神。天父啊，我们谢谢你，因为在我们所行的路上由你的杖、你的竿来带领我们，安慰我们。天父，在我们困苦患难时候，你的恩典够我们用。天父，我们无论遇到什么的灾遇，你的手都能够托住我们，使我们能够站在你的面前。天父啊，我们愿意用我们的颂赞、感恩来到你的面前。我们今天恭敬地打开我们心门，以心灵诚实来敬拜赞美你，祈求神亲赴于我们，并悦纳我们今天的敬拜和一切的奉献。祈求天父赐下圣灵与我们今天的主讲人同在，让我们能够明白你今天要给我们的教导。我们的祷告乃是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请听我祈求，请听我祈求，主啊，听我祈求，是我亲爱的弟兄姐妹，圣日平安。感谢主的带领，让我们再一次相聚在主的爱当中。我们接下来的时间一起来分享他的话语。我们今天分享的经文呢，是在加拉太书第二章19节到20节，由我为大家来诵读。我因律法就像律法死了，叫我可以像上帝活着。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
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上帝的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好，我们先一起低头祷告，为我们的心灵和讲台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基督，我们此时此刻向你献上感谢和赞美，我们感谢你赐给我们新的生命，感谢你能够带领我们来到圣殿当中，来到主你的话语面前。我们愿意将心献上，求主圣灵保惠师能够感动我们的心，做启迪的工作，让我们的愚昧的心灵能够得以开启，让我们明白你话语当中的奥秘。主啊，你是理当被赞美的，因为你为我们舍己在十字架之上，使我们从旧人变成了新人，从本死的生命成为了能够享受永生的这样的生命。我们接下来的时光向你交托和仰望，求主能够与我们同在。虽然我们在不同的地方，借着网络的平台一同来敬拜你，但是主，你的灵就在我们当中做奇妙的工作，让我们在那里面能够同心合一，被一灵所感。我们以上祷告奉主的圣名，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我有这样一个问题呀，想问大家，你今天为了什么而活着呢？你人生的目标是怎样的呢？当然答案是不同的，有的人说我是希望有更丰富的更富裕的这种生活，可能我希望在世上能够出人头地，有一个比较好的社会地位。当然也有很多的弟兄姊妹愿意说，我的一生是为主而活，我的一生是向着天国而努力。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刚才的这样的问题实际上呢，不是简简单单让大家口头上来这个回答，其实我想问问大家心灵当中的答案到底是怎么样的。因为我们的信仰非常的奇妙，它在我们心灵当中做一种非常奇妙的一个工作。所以此时此刻我们的答案是给向上帝的。在今天这样一个特殊的时期，在疫情之下，我不知道我们的人生的目标是否曾经发生过改变，是不是想重新调整一下我们人生的目标。所以今天早上呢，跟大家分享的这样一个题目叫做向主而活。向主而活，那么我们的主题经文是保罗写给加拉太教会，同样也是写给我们的。他的话语当中分享了他人生的一段宝贵的一个经历，当然字句不多，但是弟兄姊妹，对保罗来说却是刻骨铭心的。他给我们讲述了一个旧人如何成为一个新人的一个过程，一个曾经向着自己以自我为中心，以地上的名利为中心而活的这样一个老我的一个生命，如何变成一个崭新的一个生命，如何向着主耶稣这样一位拿撒勒耶稣而活的这样一个过程。所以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其实也是唤起我们内心深处再一次向上帝的什么，向上帝的这样一种信靠的这种生活和这个生命。大家知道在疫情之下，我们的前途实际上是未卜的，尽管我们有很多的目标想要实现，尽管我们
盼望着疫情能够早日过去，但是往往你会发现现实并不能如我们所愿。所以作为每个基督徒来说，现时刻更加需要我们迫切地去学习圣经，迫切地需要破碎我们自己。只有让了新的生命起来，我们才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时期，充满挑战的时期，在这个充满试探引诱的世代当中，我们能够站立得住，站立得稳。以前看到过这样一个故事哈，这故事，两个非常要好的一个朋友，他们两个之间呢，这个关系很亲密，非常的要好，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为朋友两肋插刀，但是呢，就是这样的要好的朋友，因为一件事情，两个人吵架，吵得不可开交，吵得不可开交。那么吵架过程当中呢，就把过去对对方的好呢，都拿出来讲，都拿出来说，你怎么这么忘恩负义呢？我以前对你那么好，为你做了那么多事情，你怎么今天就变了呢？就怎么忘了呢？然后这个当然了，这是一个带有科幻色彩的故事。突然有一天，这两个人呢被一记闪电击中，两个人互换了身体，思维方式发生了改变。那么这个时候，当他们发现了互换身体之后，当他们以自己的思想，但是身体却是对方的时候，在一起生活的时候，就发生了很多很多令人啼笑皆非的故事。但是当在故事的结尾的时候，这两个朋友之间呢，最后和好了。为什么和好了呢？因为通过这个奇妙的互换身体，他们能够彼此的体谅对方的这个生活的艰辛，也能体谅到对方的思想这样一个状态。亲爱的弟兄姊妹，耶稣基督就是这样，他为了能够拯救我们，他不是一个单单的一个高高在上的君王，他愿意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界当中，成为拿撒勒耶稣。所以就是拿撒勒耶稣33天半贫寒的一生，带给谁生命的改变呢？就是我们所提到的这个使徒保罗。我们知道，弟兄姊妹，保罗不是一般的人物，他是当时罗马的公民，生在大树城中，还是在加玛列的门下。无论从知识上懂得这个哲学，从信仰上也懂得这个什么，这个所谓的神学，犹太人的这种神学，而且年富力强，所以他在上帝面前大发热心，在律法面前大发热心。他以为单单去靠着自己遵行这些律法，古人的遗传就可以得救，天国当中就有他的一个席位。所以这是保罗在两节经文当中所要分享的，给我们来分享的第一个方面，就是他告诉我们，他现在的他已经不是过去的他，他是向律法而死。这是我们分享的第一个方面。保罗的话是怎么说呢？他说，我向律法，就向律法死了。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保罗曾经将在行为当中遵行律法成为他人生当中的一个什么，一个准则。他遵行律法，想要通过律法得到什么上帝的义，得到什么一种不同的生命状态，展现在世人面前。那么这个信仰的经历让我们看到他去做什么样的事情呢？他去逼迫早期的这个基督徒，那个时候他还叫扫罗，所以弟兄姊妹，大家仔细想也让人感觉不可思议，一个有信仰的人怎么会去迫害人呢？对不对？怎么会去置人于死地呢？
为什么会踩着别人的生命去这个赚取功名和利禄呢？因为在他的这个信仰当中，他是想通过这个渠道得到自己人生的这个利益。所以这个信仰，弟兄姊妹，我们常说的所谓立功之法，在扫罗的年轻的扫罗的身上体现的什么淋漓尽致。这个扫罗就是我们这个使徒保罗的原先的这个名字。那么弟兄姊妹，我们看到保罗在总结这段经历的时候说得很清楚，我向着律法来说，我向律法而死。什么意思呢？在他这条道路当中，最后发现他是一条死胡同，一条死路，走不通。外面活得光鲜亮丽，但是怎么样呢？里面却深藏这样一个恐惧。因为靠着外在的行为，你心灵当中没有真正的这样的信心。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保罗说他是向着律法而死。今天给我们每个人心灵当中，我们来到主的面前的时候，这个信仰带给我们的是不是仅仅一个外在行为的一个改变呢？是不是仅仅是我有了读经祷告的这种宗教的这种生活呢？我们内心深处心灵当中是不是发生过改变呢？我的女儿在练习钢琴的时候，有一段时间我也比较挣扎，她毕竟年龄还小，我希望她练这个钢琴，我心灵当中有自己的一个目的。我相信我的这个说出来，像在座的父母们可能会跟我有这个共鸣。为什么？让孩子练习这些琴棋书画怎么样啊？在别人面前可以有什么？哎，有一个好的一个面子啊！当然不是所有的父母都这样，但是我自己反思的时候，我曾有段时间就巴不得孩子一下子就把这个琴学会啊！所以在祷告当中的时候，我在想，我说求主能够给孩子这个聪明智慧，然后呢，我也平时呢也对孩子练琴的时间非常的苛刻，每天必须练琴1到2个小时。1到2个小时，但是我会发现慢慢的这个孩子怎么样，他产生了一个逆反的心理，就是说什么呢？他人虽然坐在那里，他是弹琴弹了1个小时，但是弹完之后怎么样，是个痛苦的一个过程，非常的痛苦，非常的难过，不是一个享受音乐熏陶的一个过程。后来有段时间他就跟我说，说爸爸，我不太愿意去弹琴了。我说孩子，你怎么不能弹呢？对，我说跟别的孩子都有这个琴棋书画的本领，你就一个琴你就弹不出来吗？实际上我的内心当中怎么样，我的作为父亲的这种自尊心啊，在儿女身上的这种自尊心遭受了这样一个考验，经受考验。但是当看到孩子如此难过的时候，我在想，其实也是圣灵在这里面的一个责备了，圣灵在这里的责备。所以孩子是产业，但是我想如果逼着孩子，孩子不愿意做的事情你去逼他，那最后怎么样，他只能产生一种厌烦的心理。当我不在身边，将来他大的时候他能继续去弹琴吗？他能愿意去弹吗？显然不能，显然不能。后来我再想到一个问题，其实这恰恰是我们正像我们的信仰一样，如果说这个信仰它并不是从你的内心深处发出来的一种需要，你去做任何的事情外面表现出很敬虔，但是你内心当中却是痛苦和挣扎，你不会去怎么样啊，去享受这个信仰的上帝所带给你的这个恩典的这个过程。所以后来我就在想，我说那就放在祷告当中吧，对不对
啊，不能把孩子逼得也太紧了，也不好。因为看到很多新闻当中，把孩子逼得太紧之后，孩子有的时候做出了极端的这个行为，我看完之后，我心里边也有点这个，心里边也有点紧张，所以后来我就放在祷告当中，放在祷告当中，我说主啊，我说你求你给孩子一个喜爱音乐的心，喜爱弹琴的心，将来他可能在钢琴上来侍奉你。所以当我在主的面前这种心态，面对女儿这个心态去调整的时候，我也不去硬逼她每天练多少琴的时候，我发现上帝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奇妙，主的恩典真的非常奇妙。我发现当我不去强迫孩子的时候，刚开始孩子他并没有这个当然也会有一段时间比较散漫，但是后来呢，有一段时间我会发现他愿意主动的什么去弹琴了，每次他都逐渐的开始享受弹琴的这样一个过程。所以当学校每次让他自我介绍的时候，我的女儿现在会说了，说我喜欢弹钢琴。有的时候我跟他说，我说女儿为什么弹钢琴呢，他说将来可以在教会里面去司琴侍奉主。所以我的心灵当中，我就深深的想到，亲爱的弟兄姊妹，弹琴其实跟我们的信仰有很多相通的这个地方。我需要每天去操练，对吧？你想弹出好的琴，那你每天必须操练自己，必须攻克己身。但如果说你心里面没有爱钢琴，你去强迫自己做，那对你来说那就是一个痛苦，是不是？那就是个痛苦的过程。所以说对于年轻的这个扫罗来说正是如此，那个信仰带给他的是什么呢？不是去爱人，去钉在别人身上，去恨人，对不对？去逼迫人，这显然跟真的信仰，基督这种舍己信仰完全是背道而驰的，完全是背道而驰的。所以今天亲爱的弟兄姊妹，亲爱的弟兄姊妹，当我们来面对上帝的诫命律例和典章的时候，我们心灵当中存着的不是强迫，不是勉为其难，对不对？那么我们应该是什么样子的呢？对不对？我们知道当面对律法的时候，我们知道律法显明我们身上的罪，显明我们的这个亏欠，那我们是不是就不要律法了，把它撤掉吧，是不是？显然不是，显然不是。难道你撤掉了律法，你身上就没有罪了吗？你不看律法，你就成圣了吗？显然不是。那保罗为我们在这里面说出了他生命里面发生的一个翻天覆地的一个变化。什么变化呢？并不是把律法废掉了，把律法不要了。怎么说？现在什么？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站在上帝的诫命面前的时候，反证出我们生命的这样个罪的时候，我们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我们愿意与基督一同钉在十字架上。基督他的牺牲给了我们这样一个盼望。那么当我们与基督一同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我们就有了新的生命。与他一同钉十字架的时候，基督就活在我们里面，当然我们也什么活在基督的里面了。那这样的一个人的生命，他就是翻天覆地的这样一个变化。因为你里面有了什么？有了一个鲜活的什么？一个鲜活的一个生命在。你的世界观、价值观、人生观就会完全的不同，完全的不同。所以当我这次回到这个老家的时候，也是感触非常深。为什么呢？为什么弟兄姊妹？大家知道在疫情的影响之下，无论是在国内国外，在任何地方，全球大流行的疫情，所以现在人们比过往更加的对生命有什么一个重新的一个思考，
重新的思考。当我回家的时候，因为家里面哈有一段时间经历过这个封闭的这个时期，啊，封闭的时期。那么当开放的时候呢，即使现在这个大家生活可以这个自由的流动了，可以走动了，但是每个人都依然戴着口罩，还有这个防疫的这个措施。但是我也发现，除了这个疫情影响之下，身边的不少的人呢，都生了很多的疾病，而且这些疾病怎么样啊？年轻化。年轻化，我感受最深的就是说，有几个曾经以前很好的一个朋友啊，跟我年龄上下相仿的，也居然生病，生命也危在旦夕。所以，作为一个基督徒来说的时候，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在想一想，基督今天给了我们这个生命。当我们看到别人去生病的时候，我们去关顾他们的时候，我们也在常常想自己，我们是不是能够经历起、经得起这样一个考验呢？我们人生在世，我们都会有什么生病啊？我们都要去面临这样的死亡。我的这几个朋友们以前在这个健康的时候啊，愿意这个吃啊，愿意玩啊，有的时候给他们去传福音的时候，传福音的时候也是什么这个不是特别愿意听。但是现在当他们生病的时候，人呐真是这样子，不撞南墙不回头，不撞南墙不回头。那当他们生病的时候，你给他去传福音的时候，不像以前啊硬着镜像啊跟我辩论啊，现在呢愿意低下头啊，愿意跟我去探讨，一起讨论。因为他们需要基督的新的这个生命。所以说一个有基督的活的生命的人，也许他会面临死亡的考验。但是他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啊？我去探望一个教会的一个同工，也是有病在身的，有病在身。但是我去本来想去探望他，去安慰他，结果当我进到他家里面的时候，他因为我好久没见了嘛，上来就先给我了一个拥抱啊。然后呢，当我想去安慰他的时候呢，他能够说出这个啊，他说你不用担心，我在疾病当中啊，主给了我这样的力量啊，他在跟我说了很多在医院当中的什么这个上帝的这样的带领，比如说他的伤口。做手术的伤口要比别人更快的愈合，而且呢在愈合过程当中也没有麻药，大家知道麻药过了之后会很痛的，对吧？但是麻药过后也没有那样的去疼，甚至他身边的人啊，他在医院的时候，因为他是基督徒嘛，他要去祷告的时候，当他出院的时候特别有意思，人家说你能不能晚点出院呢？为什么？他们说觉得你这个祷告的时候啊，好像也挺灵的啊，这个力量好像在他让他们身上，在这个我们的这位同工身上也能够感到一丝安慰。他说：“你能不能晚点出院呢？”当然，这是他们的这个想法了。所以说，你看到弟兄姊妹，一个活的有基督生命的人，他里面是活的。尽管什么，像保罗所说的，我们外体什么固然损坏，但是心里什么？却一天心思一天，一天心思一天。所以这就是一个活的一个基督徒所表现出来的这样一个什么属灵的这样的特征。但是呢，我还有一点想跟大家分享，也就是说你的这种喜乐，在环境当中的喜乐，千万不要是怎么说呢，这个给别人去看的。为什么呢？因为弟兄姐妹，我们的里面的是真的活的生命，我们的喜乐是真的喜乐，可不是因为我们这个当弟兄姊妹来的时候，我们要本来是很痛苦的，但是要强颜欢笑，给弟兄姊妹感觉好像我很刚强，但是在角落当中
一个人去流眼泪。我不知道弟兄姊妹会不会有这样的经历啊？世人以坚强，但是实际上内心当中有恐惧啊，总想给别人表现出自己是很刚强的生物，很刚强的生物。为什么我这样讲呢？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我的父亲就有这个病啊，他的脚会有一些疼痛，上了年纪啊，他的脚就会疼痛啊。所以说，我当我跟我父亲去交流的时候啊，交流的时候，我发现啊，我父亲就是说这个弟兄姊妹来探望，有时候来探望啦，探望他的时候，来这个做客的时候，我父亲就说的很刚强啊，但是当走了的时候，他以父亲的身份跟我交流的时候，我就能够听到他很多这个倾心吐意啊，他心灵当中真实的一些这样的想法，真实的这个想法。所以说，当我跟他交流的时候，他也常常劝勉我，他说儿子，实际上这个信仰非常非常的真实，真实在哪里呢？就是要在环境当中，你要这种接受考验，在环境当中接受磨练。但是信仰绝对不是简简单单的去给别人去看，恰恰信仰能够让我们活出最真实的生命，也能看我们到，让我们能够体会到这位什么死而复活的基督在我们生命里面的这种真实，这种真实。所以说我后来我的父亲当他面对他的疼痛的时候，跟弟兄姊妹分享的时候，也他也愿意说，哎呀，我有的时候也会软弱，对不对？对这个疾病，有的时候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好，有的时候也不是每天都活在刚强当中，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疑惑，有些困惑，是不是啊？人这就看出人的这个软弱。所以我常常想，弟兄姊妹啊，能够在人面前能够敞开心扉啊，能够坦诚自己的软弱，坦诚自己的不足，我觉得你的心灵当中是什么？一个能够活在盼望当中，是一个真正有活的生命的一个人。那么弟兄姐妹，我们里面有活的基督的生命在我们里面，所以说在百般的艰难当中、险阻当中，我们依然有力量去坦然的面对，坦然面对。那么活的生命在我们里面啊，给我们一个大的这样一个动力啊，常常活在我们里面，它所包含的力量从哪里来呢？保罗跟我们继续的去分析啊，因为我们知道耶稣身上有他的公义啊、良善呐、啊、等等，对不对啊？谦卑啊等等，很多的品格啊，可以在我们里面做活，这个啊，激励我们啊，面对各样挑战的勇气。但是保罗在这里面却特别的去强调一点，就是我们分享的这个第三个方面啊，第三个方面就是因着爱而信。我们第二个方面分享的就是说，在基督里面啊，活在基督里，基督也在我们里面活着。那么第三个方面就是我们因什么？因爱而信。是不是我们心爱主啊，弟兄姐妹？不是我们心爱主，乃是主什么先爱了我们，而且为什么？为我们去舍己，是不是啊？正是主的这个舍己，使保罗对这个拿撒勒耶稣有了十分啊全面的这个一个信。所以说，亲爱的弟兄姊妹，当我们去仰望主的时候，我们看见主的舍己之爱的时候，我们的内心当中对爱这个词，我相信大家能够有一个更加深刻的这个认识，是不是啊？爱不是男女之间的卿卿我我，也不是啊这个走在路上拉拉手，这都是可能爱的表现。但是弟兄姊妹，那个真正的纯粹的那个具有伟大改变人生命力量的爱，是从我们耶稣基督那里而来。那一个为我们愿意牺牲在十字架上，摊开自己的双手
任凭长亭垂头的这耶稣。保罗能信主，是不是靠着说教呢？不是，不是靠着其他基督徒的这个说教，而是他看见了什么？这位拿撒勒的耶稣，一个超过他能认识的什么一种伟大的爱。今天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的信建立在什么？我们耶稣基督这种舍己之爱的身上。正是有了舍己之爱，耶稣的舍己之爱也才能够什么，让我们舍去老我的生命成为了一种可能啊！如果没有基督舍己之爱，如果他不舍己，我们怎么可能就舍己呢？我们怎么能够舍己？亲爱的弟兄姊妹，当我们去舍己的时候，我常常在想，在今天这样一个经济大潮啊，这个向前进，钱是金钱的钱，绝大部分人都向前进的时候，谈舍己的价值在哪里？每个人都为了自己去拼搏努力啊，为了今生去努力的时候，我们去宣讲舍己有怎样的意义？弟兄姊妹，所以但是恰恰是耶稣的这个他的舍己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之上，他不是为了自己成全自己的这个功德，乃是为了我们的生命。所以今天当我们在这个世界当中，我们还去徘徊，还会犹豫啊，还去这个左右为难的时候，我们来看一看，我们来仰望这位什么钉十字架的耶稣。只有当我们在十字架上耶稣看见十字架耶稣的时候，我们内心当中才能被无比的震撼，我们才能看到自己的可怜，看到基督爱的什么爱的这样一个伟大，基督爱的这个伟大。这种爱是什么？是一种舍己之爱。真的弟兄姊妹，这个世界当中爱的表现形式太多了，只有那个愿意舍己的爱才能真正能够什么震撼我们的心。有位母亲，有位母亲，母亲爱孩子这是天经地义的，但是这个母亲我想她已经把母爱发挥到极致了。为什么？她的儿子生病了，好像是要换肝吧，要换肝还是换心脏啊。但是呢这个母亲要第一个症说换我的吧，但是医生说不行，你的这个器官怎么样，因为你年龄大了对不对，有点这个 换给你的儿子吧，可能过一段时间怎么样就会衰竭的，那你这换就等于没有换，而且还会给你的孩子造成不良的影响。你知道这个母亲会怎么做吗？每天长跑，就是每天都跑这个大概是很长的这个时间，就是为了锻炼自己的这个身体，就是为了让自己的这个器官能够移植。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现在跑步是为了自己的健康，但是你能想到一个母亲去跑步就是为了能够把自己的器官移植到自己孩子的身上，所以最后经过长期的努力，最后他的这个器官合格了，这个器官就移植到他孩子的这个身上。弟兄姊妹，你可以想象到我们身上被刺扎一下的时候都感觉到疼的，对不对？何况你这个整个器官捐呢，切了你身体上一个器官去拿出来，那以后就是疼的，弟兄姊妹。但是母亲有没有想过疼啊？以母亲有没有患得患失啊？没有，她痛痛快快在那个怎么样？这个合约上签了字，同意捐献。义无反顾，而且捐完手术做完了之后，孩子接受手术之后他非常的高兴。哎呀，当时我心灵当中我在想，弟兄姊妹，人世间既然有能有这样的爱，那么我们基督耶稣他不是说
一个器官捐献啊，对不对？他是把整个的身体为我们摆在了十字架上。弟兄姊妹，你可以想象，他还不是我们说一下子，对不对？就离开世界，对吧？不是一下子牺牲，而是悬挂在十字架上，长达六个多小时，是不是弟兄姊妹？所以说，当我们看到耶稣这种坚定的为我们舍己的爱的时候，我们哪有借口不去跪在他面前去悔改？啊，我们哪有借口说我们不去认罪？哪有借口不愿去什么摆上自己，为主去使用呢？你在世上活了这么久，在座的弟兄姊妹，无论你是年轻年长的，你见过谁愿意把身体为你献上，命给你去献上？所以说，亲爱的弟兄姊妹，保罗就是又被什么这种世上所看不到的爱所彻底的改变，不是用知识，不是用理论，乃是用生命，乃是用生命。所以说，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改变保罗生命的这位耶稣基督，有没有改变你的生命？当我们去向主而活的时候，这种生命已经超过了什么？我们身体的这个局限。当你向主而活的时候，你就会有永生的这个盼望。在这样个大的疫情当中，你依然什么？充满了喜乐，依然会心灵当中充满了这个平安。亲爱的弟兄姊妹，你知道吗？当我从国内回来的时候，我隔离了14天，我戴着这个手上戴着这个手环的时候，真是不舒服，其实是不舒服的。然后我这个位置戴着手环，我的位置也被定位，你可以想想，在家里面被这个定位着，戴着这个手环。我的女儿很有意思，天天帮我算时间，14天隔离嘛，啊，每天算啊，这个2天啦，这个还有5天，还有4天啊，还有1天的时候，她特别高兴。大家知道吗？在早上的时候，因为过了这个我是十七号吧，17号的那个0点结束隔离哈，我女儿起了一个大早，天还没亮的时候起了一个大早，说爸爸爸爸。我还有点这个没太睡醒的时候就过来，我说你要干什么？他说爸爸，我来给你捡，赶紧把这个手环剪掉。他就把这个手环就给我剪掉了。那个时候当他剪掉手环的那一刻，弟兄姊妹，我清醒了很多。当剪掉手环的时候，我发现心灵当中就会如释重负。当然虽然我没有这个感染这样一个病毒，但真正把手环剪掉的时候，心里面就很奇妙的，就像一块石头可以落地了，我也可以出来走动了。亲爱的弟兄姊妹，其实罪恰恰就像这个手环一样，在我们一生当中如影随形的跟着我们。你能拿掉吗？你不可能拿掉，弟兄姊妹，必须有什么上帝的救恩临到了，你才能够除掉罪。而这个救恩是借着耶稣基督赦免流血所达成的。所以愿我们弟兄姊妹能够在基督里面向着基督而活，让我们调整我们人生的目标。虽然我们这个环境不知道什么时候去结束，但是我们心里有主，我们是一个什么？活在基督里面的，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的这样的基督徒，每天充满了喜乐，充满了平安，去面对我们生命当中各种各样的挑战。好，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里，愿主能够祝福大家。让我们同唱回应诗《主照你旨意》。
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我们要感谢你的舍命流血的牺牲。你若不牺牲，我们今天就不能活在永生里面，我们就成为一个没有指望和盼望的人。今天你把救恩赐给我们，让我们看到保罗生命的改变，我们也感受到你的救恩，让我们里面的生命得到改变。今天我们奉的名聚会，在你的神圣诫命之下，我们在圣安息日当中得蒙你所赐给我们的安息。主，我们是自由的，因为我们可以顺服你圣灵的带领去遵行你的律例和典章。我们是自由的，因为罪今天不能够再辖制我们，因为我们里面有了新的生命。求主能够与我们同在，求主祝福我们每位弟兄姐妹，让我们活在你的里面，让我们因着你舍己之爱，每天被感动，向主而活。我们以上祷告，奉主的圣名，阿们。